第十六题，君瑞想要自己组合书架，他需要一些螺丝钉和一把螺丝起子。右图各有两种不同形式的螺丝钉和螺丝起子，他应该选择下列哪种组合搭配，才能以最省力的方式工作？我们的课本告诉我，螺丝钉的螺纹如果越密，它就会越省力。老师上课讲过，这个说法有点问题。不过我们考试的时候还是就这样子说，螺纹越密呢就会越省力，所以乙呢是会比较省力的。而我们的螺丝起子基本上是个轮轴，我们施力在外面，所以施力在轮上。那么轮半径乘以轮施力等于轴半径乘以轴施力，所以轮半径如果越大就可以越省力。那么钉呢，这个的轮半径比较大，所以它会比较省力。所以乙钉的组合是可以帮助我们比较省力的。所以第十六题问我们说，他应该选择下列哪一种组合搭配，才能以最省力的方式工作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乙钉。